假如生命可以再来一次，你会如何抉择？所爱相守于江湖，亦或是追寻埋藏的真相。我希望庆国之法对生民而立，不因高贵容忍，不因贫苦剥夺，而不白之冤，不强加之罪。尊法如仗剑，破王莽迷虫，不求神明。我希望庆国之民有真理可循，知礼仪，守人心，不以钱财论成败，不因权势而屈从，同情弱小，痛恨不平，危难时惊心智，无人处常自省。我希望这世间再无压迫束缚，凡生一世都能有活着的权利，有自由的权利，亦有幸福的权利。